阿兰德龙啊去世了。哎，这可是我年轻时候的偶像啊。谁年轻时候还没追过星呢，是吧？我18岁的时候呢，最喜欢的应该不是港星啊，那会儿已经有了四大天王刘德华什么的。那我最喜欢的还是这个阿兰德龙，没错，就是那个佐罗啊。还有童自荣啊，那种调调的那种配音腔，简直是帅呆了酷毙了啊。这个佐罗呀，他讲的是16世纪中叶啊，在南美的西班牙殖民地啊，军阀官僚是盘踞，民不聊生。蒙面的这个伊夏佐罗啊，以神出鬼没的这种姿态啊，铲除这个黑暗势力啊，这个应该说下课啊。那会儿呢，就是讯息不发达，电影我好像只看过1次，然后在报纸杂志上呢只看到过一些只言片语的介绍啊，所以印象呢就是没有就是说像现在一样可以反复的看。那么佐罗在中国呀，不仅仅是这种英俊潇洒、劫富济贫的英雄的代名词，而且他的名字呢，可以说是我们这个60后、70后一个时代的回忆啊。这个长盛不衰的这个英雄，那面具是吧？长剑、鞭子，还有那个典型的黑马，哎，都是我们心目中对侠客的这个定义。当然呢，都是理想啊，不是现实。那么几年后，我们遇见大队的带枪的坏人的时候呢，还只能跑了。我记得我经常哼唱的这个佐罗的主题曲啊，大家听一下啊，我不知道有没有版权啊，简单的听一下。啊，听一句就行了，多了可能有版权问题啊。那么这个歌啊，当时呢，因为就是电影只看过1遍吧，所以呢经常哼唱的这个主题曲呢，可能是那会儿记忆力还是比较好。当时没有磁带啊，印象中没有这佐罗磁带，就是听了几遍广播啊，我就把这个曲子呢大概记下来了，还记谱了我记得。但是因为当时的英语水平有限啊，把歌词的大部分都记得不对，这个难怪啊，就是因为没有磁带嘛，这个只能凭感觉。我记得好像第1句词儿就记错了。那我经常哼唱的是叫 If be free， 好像是如果自由了，啦啦啦啦什么的。实际上人家的原词叫 Here's to being free， 哈哈哈。所以这个差别还很多啊。这个歌词啊，我小时候这个记歌词记错的有很多笑话。阿兰德龙啊，这个那么让全世界啊为之心跳加速的这个法国演员，在2024年8月18号离世，享年88岁。他的一生啊，可以说是精彩纷呈啊，充满了传奇色彩。阿兰德龙在1935年的11月8号呢，出生在法国南部的索镇啊。那么他的童年是不幸福啊，他大概在他4岁的时候，4岁啊，父母就离异了啊，他就被迫辗转于多所寄宿学校啊。那这段经历呢，可能后来塑造了他以后那种略带忧郁的气质。所以你说为啥这个单亲或者离婚家庭的孩子在婚恋市场劝退率比较高呢？你看阿兰德龙的案例就知道了啊。小时候不行，老了呢还起诉儿子，说起来都是一把辛酸泪啊。那17岁的时候呢，阿兰德龙加入了法国海军啊，在派往了印度支那。退伍后呢，他在巴黎做过各种零工啊，从服务员到搬运工。但是你谁能想到呢？这个曾经在街头流浪的这个年轻人啊，后来呢就成了欧洲影坛的巨星啊。阿兰德龙的演艺事业啊，始于1957年。当时呢，他在一位女演员的建议下去了戛纳电影节啊，就我们看到的。那么这一次看热闹的经历啊，彻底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他被好莱坞的经纪人相中啊，从此呢就走上了演员之路。阿兰德龙的第一部电影叫《女人涉案时》啊，但真正让他一炮而红的电影呢，是1960年雷内·克莱门特执导的《阳光普照》啊。在这部电影中呢，他饰演了一个试图冒充受害者身份的杀人犯，他的表演呢就获得了广泛的赞誉啊。随后呢，阿兰德龙呢就主演了多部
经典的影片，包括与卢基诺·维斯孔蒂合作的《罗科和他的兄弟们》这1961年和《豹》1963年。后来呢还获得了戛纳电影节的金棕榈奖，就这个《豹》。那么他还出演了《巴黎在燃烧吗》游泳池、艾莎托洛茨基等多部著名的影片。阿兰·德龙的演艺生涯横跨了几十年可以说这个常青树一样，他塑造了众多经典的角色，无论是英俊潇洒的英雄，还是残酷就是这种冷酷无情的反派，他都能演绎的是入木三分。就是说他的英俊的外表和这种温柔的举止，加上能将坚韧与脆弱的这种品质相结合的表演，让他成为法国最令人难忘的男主角之一。那除了演员身份阿兰·德龙还是一名制片人他从1968年到1990年，他共制作了26部电影还涉足了其他领域，包括建立这个商品就开发香水配这个服饰等等品牌那么和所有的著名男演员一样，他的感情方面还是多彩多姿的他和这个娜塔莉卡诺瓦斯结婚后呢，有一个儿子叫安东尼后来呢，他和罗丽莎范布里曼有了2个孩子，叫阿努什卡和阿兰法比安。另外呢，他还被广泛认为是德国模特和歌手尼科的孩子，叫阿布布罗涅的生父当然后来他从来没有承认过那晚年阿兰·德龙对电影业还是感到有点失望的。他在2003年曾经表示呢，他说金钱、商业和电视毁掉了这台梦想机器，我的电影院死了我也是。那尽管如此他还是保持着对表演的热爱，在70多岁的时候还出演了几部电视和电影在2019年呢德龙在法国戛纳电影节获得了荣誉金棕榈奖，这是对他一生可以说这个贡献的最高褒奖了。在颁奖典礼上的时候呢，阿兰·德龙感慨到他说，我最确定的一件事是，如果有什么让我感到自豪的，真的唯一的事情，那就是我的职业生涯。那佐罗用的是剑但是阿兰·德龙很多电影有很多持枪的角色。在今年初由于阿兰·德龙呢已经很虚弱了而且和他儿子还有纠纷，所以当地政府呢因为担忧阿兰·德龙的这个虚弱不堪的这个现状呢，就派工作人员上门查看情况，看看决定是否需要干预帮忙是吧？结果吓一跳，阿兰·德龙家中一共被查出了72支枪以及超过3000发弹药。警察当时吓懵了，惊讶的说，那这几乎就是一整座军火库那这些枪当然最后就被没收了2004年初阿兰·德龙呢被诊断出罹患 B 细胞淋巴瘤这个病还是发病率很高的很多名人比如像吴宇森、罗京、霍英东、什么高仓健，还有著名的词作家叫林振强都是罹患这个病去世的。当然也有治好的，比如说咱创新工厂的李开复李总那全世界每9分钟就有1个人患淋巴瘤新发病例所以我国的淋巴瘤发病率是0.02%，就是每年新增这个病人大概2.5万人，死亡人数接近2万，所以他已经跻身到中国恶性肿瘤病的前10名阿兰·德龙查出这个病之后呢，他的健康状况就引发了这个，就是因为成了他家庭纠纷的焦点可以说特别是他3个孩子之间通过媒体的这种激烈的交流，就是谁不和嘛比如说有个建议就是是不是到瑞士去治病，因为那儿的遗产税是比较低的，所以你听听这哪儿去治病这就是想多分遗产是吧？那阿兰·德龙他是有法国瑞士双国籍，因为阿兰·德龙在1985年在瑞士日内瓦的叫 Chani Bangeros 市的有一个别墅在这定居，所以1999年呢，当地的议会就投票决定授予他瑞士公民身份。2019年阿兰·德龙在中风后呢，也是在瑞士的一家诊所接受治疗的。
那随着他健康状况的进一步恶化，他在过去几年中啊是陆续在瑞士接受的治疗啊。另外一个呢，就是阿兰·德龙曾经考虑过安乐死啊，但是最终呢他没有选择这条路。那当然这个决定背后啊可能有很多方面的原因，比如说法律限制啊、家人反对啊、对生命的留恋，以及他作为公众人物的考虑，以及其他的生活上的是否便利。那么在今天啊，就2024年的8月18号，这位传奇的影星最终离我们而去。那他的离世啊，标志着一个时代的结束啊。阿兰·德龙在去世的时候呢，并不是穷困潦倒，所以他的遗产分配就成了大家关心的话题。那根据他的长子安东尼·德龙的说法呢，阿兰·德龙在遗嘱中规定啊，他的女儿阿努什卡应该继承他的一半遗产，那2个儿子应各继承1/4的遗产。那么在公共场合呢，实际上阿兰·德龙呢经常更喜欢他的女儿阿努什卡，而不是他的儿子。那么阿兰·德龙的一生啊，从街头流浪汉是吧，到国际巨星，再到晚年的这个沉寂，充满了戏剧性。他的人生啊可以说是起起落落，就像他演过的那些精彩电影一样。即使在生命的最后阶段啊，他仍然保持着对生活的热爱和对艺术的追求啊，这种精神啊是值得我们敬佩的啊。所以我们希望阿兰·德龙啊在天堂啊这个快乐啊。这就是关于阿兰·德龙的一个简短的介绍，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